锵锵三人行，今天应该说是这个第一次呢，我们的这个话题啊，我不说了，因为我不懂。我们的第一次，我们要借用一位教授，把我们这个话题先给大家解释一下。这个话题是什么？这个话题涉及到的主角我懂，一个叫马云，一个叫王卫，是吧？那你可以看看这俩。人们现在爱看戏呀、啊，把这个两个商业体系之战，就变成了这个马云和王卫。而且就是江湖传言，就是说，号称就是说马云，就是说我非常佩服这个王卫。江湖传言就是早年间马云到香港几次求见王卫，是吧？王卫都不见。但是又有说法说，那在更早以前，王卫想见马云，马云也不见。这个都是像武侠小说一样瞎传。但是出了一个问题，你再可以再看这个国家邮政局也介入了，介入调解。啊，这是王卫，王卫的这个顺丰，上市的时候啊，据说他现在的这个市值啊是2000多亿，而阿里巴巧的市值比他多10倍，是20000多亿人民币。但是呢，这个传说当中就这个顺丰就敢于挑战这大个的，也赢得一些网友的叫好。你可以看看，你看。双方啊好像是互相截断了对方的这个数据的互通，就是关于快递数据。你看最后这个菜鸟网络是属于马云这个体系的，阿里巴巴这个体系的，然后顺丰速运的这个，你看也有一个叫什么风什么来着，也有他的一个数据系统，说是双方关闭互通数据接口问题进行协调。双方表示讲政治顾大局的高度出发，然后积极寻求最大公约数，从6月3号12点全面恢复业务合作和数据传输。我看这两方面互相指摘的就是，哎，是哪一天6月1号还是5月31号，你先把我的那个数据回流给我截断了，我先把你的数据回流截断了，就在争这个。所以我说这我就完全不懂了。杨强教授，您是香港科技大学计算机和什么人体工程，对吧？上次人工智能，上次给我们讲了半天人工智能，对啊，所以说这个大数据，对，他们现在就我就唯一能看懂的就是这个顺丰和马云这头啊，双方争的就是一个大数据，对。这个我们过去有一个说法啊，说这个知识就是力量，现在改了，现在是数据就是力量啊，谁数据多，谁数据全，谁数据实时好用。所以现在呢，看这个人是不是大佬，不是看他的市值，是看他的数据。那您能给我们解释一下他们两个的纷争？什么我截断了他的数据口，他截断了我的数据口，这个是该怎么解释？你能理解吗？是数据啊，是这样的一个概念，就是好像我们要进行一个运营，我们有东西从货物从仓运到这个客户的手中，中间要经过很多环节。那么这些环节从哪儿运到哪儿，由谁来运，什么时候运，这些都是数据。那么有了这个数据呢，你就可以调配整个，就好像是一盘棋一样的。那么没有这个数据，那就全都瞎了。对，所以呢，如果我把你的数据掐了，正好是你需要的那一部分数据，那么你光有车辆，光有仓储，那是没有用的，你就没有一个大脑。所以数据就像人的大脑一样的，如果我们把大脑给掐了，那么这个人就做不了什么事情了。所以我们都明白数据的重要性哈、啊、我门外汉请教。因为我不明白的是说，这个他们顺丰跟阿里巴巴，比方说用淘宝啊什么平台哈、啊、来合作，基本上从一开始就是让我们作为消费者非常快乐的地方嘛哈，我在那边买，而且保证顺丰来寄来给我，虽然非常讨厌，每一次我要额外付个30块哈，总是不包邮，香港不包邮了哈。然后可是非常快乐，因为它让我随时可以查到哈，一看到哪个点有没有过关清关等等哈。那既然它从一开始就这样的话，那应该两个平台早就写好他的协议，不会说出现刚文涛说的那种事啊，突然呢我这个擦掉你，你擦掉我，不会的嘛，因为这样是违规嘛，违规你在商业上面你要付出很大的赔偿啊，我需要你的数据来救命的啊，我不能没有办法运作啊，
然后你突然掐掉，你违规违反协议，你就要赔偿。难道没有这个协议吗？没有这个协议，那数据当初怎么会交换交流呢？这个数据很重要的一点是数据存在哪儿。嗯，我存在你的云上和存在我的云上，那效果就完全不一样。我如果是在我这里，我可以把这个数据拿来做别的事情，我可以控制谁可以来用我的数据，所以我对它有控制权。如果我放在你的云上，那么你可以为所欲为，所以这个是一个权力之争。那么也许他们一开始是有这个协议的，所以你说违规也好，但是现在说老子不干了，我们要重新来说一个协议。那么这个协议是大家一开始都没有说清楚的，因为在数据的这个大数据的这个关节上，并不是像我们现在的法律这么健全，有很多漏洞，很多我们不清楚的地方，所以最后还得由国家由政府出来出面说。你比如说你不要打、对，照坊间的这个议论哈、这个里边在就是战国那么乱，就是说比如说现在好像什么京东啊，就奶茶她老公啊，和那个什么腾讯这头，马化腾就站在王卫这头，哎，然后呢，坊间就有说法说，实际上呢是这个阿里呢要让这个顺丰啊用阿里云，而但是呢，实际上呢，腾讯希望这个跟这个顺丰合作，让这个顺丰啊用这个腾讯云，就是这样。他这个之间有竞争。那当然，站马云他们那头的呢，一些是阿里系的，对，就很多快递呀、包括这种电商，是，就是这里边根本问题就是一个是快递巨头，对，一个是电商巨头，但是快递也想染指电商，对，电商也想染指快递，而这个里边的关键，你看我给你念一段。就是说导火索就是叫物流数据，然后这玩意儿究竟有多重要，为何让两个身价千亿的男人反目啊？说按照顺丰的说法，菜鸟是阿里的啊，菜鸟要求蜂巢是顺丰的，然后菜鸟要求蜂巢提供与其无关的客户隐私数据，蜂巢拒绝这一不合理要求，菜鸟则反驳称，菜鸟方面说呢，蜂巢快递柜就是个快递的那个柜啊，那个货柜是不是说蜂巢快递柜和菜鸟数据对接后，一直大量调取淘宝用户电脑号码等信息，并超过合理使用范围，存在严重安全隐患，这是这次事件的核心起因啊。反正你看这个两个菜鸟本质上是淘宝的大物流计划，想打造一个大物流平台，做到这个的前提是掌握大量的用户数据。哎，就这俩一接口啊，咱们这个外行的理解啊，是互相都能调对方其他不想公开的东西吗？对的，就是说我要是把这个东西卖给你，然后送到你的手里，我需要做到很好的服务，做到很好的服务，我就需要有你个人的数据。假设这个数据不在我手里呢，那么我就用想尽办法我来征求这个数据，如果实在不行咱们就撕脸。所以这个最后的争就是说，这个数隐私的数据，特别重要的这个个人数据，到底是放你那儿还是放我这儿，你给不给我接口，我能不能拿来用，能不能个性化这个服务，能不能差异化我的用户服务，就取决于我有没有这个数据。所以我刚刚讲数据就是力量，就体现在这儿。那听起来很恐怖啊！我还是作为一个消费者，听起来像什么蜂巢菜鸟哈，鸟对蜂哈，两个等于两个，我说句夸张一点，好像强盗骂强盗，因为好像一个人就要对方一个东西，那个东西牵涉到很多私隐的东西，也不属于我的，我根本上无权要的，是吗？是这样说法。所以你拒绝了。可是呢，另外一个说法说刚相反，是你跟我要一些牵涉到私隐的，你也无权要的哈，那我拒绝了。那这样我作为一个消费者呢，或者说公民呢，我马上想到第一个，万一他没有拒绝呢？万一我想跟你要一些数据啊，牵涉的私隐呢，我无权要的，万一你给了我呢？那我拿你又没有谈好，我拿这个数据怎么用？哎，拿这个数据作为商业行为还好，已经算是最最最最最可以接受了啊，做一下广告什么宣传哈。假如你用在其他方面呢，
哈、啊。万一没有拒绝，万一你不闹翻呢？万一你哥俩好，好吧，这个东西你拿来啊。万一我这个东西啊，你来拿也行，这样子。我作为消费者，我就觉得非常恐怖。所以佳慧担心的不是他们俩人的问题，是我们的问题。那都是我们的数据啊。对呀、啊。好像我们根本不知道我们的家庭住址、电话号码，原来是给你们掌握的。是。而且不知道你会怎么样用，怎么用，这个是重点。咱们先去一下广告，锵锵三人行广告之后见。你看，就是顺丰方面认为嘛，菜鸟封杀顺丰的根本原因是希望顺丰放弃使用腾讯云，改用阿里云。但是啊，家辉，我觉得把话题讲到这个我关心的地方了，就是说他们在争的是我的家庭地址和电话呀，这个事儿是怎么回事呢？不仅是你的家庭地址和电话，而且是你购买的兴趣，你的偏好，我的包裹，对，要的货物，对，你过去多少次买了什么货物，他比你还清楚，他可以用这个数据来预测你未来的需求，给你打广告，甚至可以预先在你的附近仓库里面就存好了你将来可能要的货物。所以这个是和商业，这个大数据是和商业紧密相关的。但是问题就来了，就是说你留下来的，我们每一次去买东西，我们留下来的这些数据，这些数据本来我们是付了钱的，所以呢，这个数据他又拿这个去赚钱，他是为未来在赚钱。那么那个钱其实是回不到我们这里的，作为消费者来说。那我就不明白了，就是似乎啊，比如说你这个你用他的快递，这个我估计啊，他也会做好一些合约的这个设置，是不是就意味着你等于允许你把你的地址就放在他的记录里了？有些公司是，有些不是的。像在香港，我们去不管在网上买东西还是申请什么的啊，他都给你选择了。第一个，你容许他拥有你什么数据；第二个，你容不容许他把数据用在什么商业宣传的地方；还有就是说，你愿不愿意以后接收他什么什么哈、啊。香港基本上是有这些规条跟要求。对，但是杨教授，我问你啊。比如说我极度重视我的个人隐私，哎，我希望我这个视如春梦了无痕，那么哎，我能跟说我要求你顺丰把给我送了一次快递之后把我所有的信息全部删除，或者说事实上这个电脑数据系统它是可能完成删除的吗？是可能完成删除的，但是现在没有这个选择项给你。那不是我的人权吗？你的人权，但是这个公司你可以不用啊，你可以用别的公司啊，那么你为了方便，所以你就放弃了你的人权去用它的这个系统。这到底是对我的帮助还是对我的危险呢？所以这就是很难讲的一个话题，这个也是自从互联网产生了以后大家都面临的一个问题。比方说我们去用搜索引擎，不管是用 Google 也好，用百度也好，我们每一次用都是在为它提供数据。对，那么我们不但找到了很方便的不要钱的找到了我们的那个免费的找到了我们需要的东西，同时我们找到的东西更有价值，他拿那个去打广告，他能够更加准确的把广告投放到应该看的人那里。当然这但是像商业用嘛，广告人说一些政治活动甚至一些传播哈。他按照你的喜好大概知道你喜欢用什么语言，甚至不仅是你喜欢的语言呢、啊、你喜欢看的那个 playout 那个你是什么，然后服务人，对，这个要我假如你需要他的时候你会觉得服务嘛，有一个
情况就是说蛮好玩的，像做研究就非常好用。前一阵子我读了一本书，它英文叫 Who are we? 我们是谁做，就是一个在美国搞平台的一个很认真的年轻人哈，然后他按照那大数据来了解美国人的情况，种种情况，比方说一些结论哈，按照数据的心得，就是说原来在美国的男同志哈，男同性恋子比我们想象中的多了10倍，好像任何一个80%个好80多的，好像看起来所谓异性恋的，所谓直男的，原来都有偷偷去看男同志的讯息啊，不管是看 BL 的漫画，还是 video， 还是讨论，甚至进那个讨论区，就算他不是双性恋呢，他也是有待开发的同志啊。还有呢，就是说根据这大数据了，90%多看起来文质彬彬的人，比方说穿个男衬衫卡其颜色西装的教授，原来他的心啊，不是说你，我说按照那个美国的数据，他对人家的攻击、歧视、匿名嘛，用不同的名字嘛，的狠毒刻薄，比我们想象中的高了10倍。这肯定是错的啊！因为对你来说肯定是错的，你是例外。他就是说什么数据啊，发现啊，很多那个什么高等教育的人、专业的人、老师，原来用当他们用匿名的时候。而且都几乎一定有用匿名去骂人、去攻击、去讲是非。那这些对于你如何去面对这些社会现象也好、议题也好，一定是有帮助的。就是大数据会告诉我们很多我们跟常识相悖的知识，而且很多这种知识是有商业价值的。那么，但是呢，这个是个双刃剑。如果我们大家所有人都拒绝把我们的数据存在云端的话，那么社会也不会发展了。哎，我就是这样的人，就是苹果电脑问我所有的想要跟他们联系的要求，我一概拒绝。我到今天都不使用这个云，因为我有强烈的不安全感。我觉得那就意味着只要有了密码，别人就可以上到你的那个里边去吧，是不是这意思啊？但苹果是一个特例了，它非常的重视隐私，然后包括 FBI 都很难打进它里面。但是呢，我们话说回来，刚刚提到香港有不同的条款，但是我们也看到在香港的电商也好，物流也好，远远落后于大陆啊。在大陆非常的方便，我们一叫外卖也什么马上就到，那么这种便利应该感谢大数据，就是说我们在损失我们的隐私的同时，我们也得到了很多便利。但是你比如说这个，像这个王蔚和马云两个人争这个数据哈，其实本质上讲公民个人信息嘛。那么为什么公安部破的那几个案子，就是说贩盗卖公民个人信息罪几个G的那个玩意儿，本质上不也是这样一些信息吗？那为什么他们就犯罪了呢？都给抓起来了。怎么这俩人倒是人五人六呢？哎，这个就好像是我想起金庸的小说里边那个倚天屠龙两把剑，哎，这两把剑是本来是公共的啊，结果这些武林的人都奋起都去想据为己有。那本来我们说这个数据是公共的或者是私人的，那不应该是这两个人的，那么现在这两个人据为己有，那么这是因为我们现在立法不清楚，这个数据到底是应该属于原来数据贡献者，还是数据保存者，还是数据应用者？现在我们社会没有这个法律。真的，就是现在法律永远跟不上科技的发展，就法律，你这个新现象出来了。对，是吧？就古往今来都跟不上了。我的本家马克思说了嘛，生产力往前发展，一定是那个上层建筑一定跟不上的。重点在于说，大家假如那些数据真的跟我们觉得，我要就算要卖，我也要由我来卖，我也要卖个好价钱的。问题是，我们要要求啊，而且要有机会的要求啊，我们不能只是好像看一场跟我们无关的商战一样哈。马云对王蔚啊，但要打，然后觉得嘻嘻哈哈，好开心啊。原来那个数据哈，我们当初有没有被要求或者说被知会？
他们拥有我们这个数据等等。我说一个更容易理解的事儿，比如说按照我真正，我这个人从小爱看谍报电影，所以我一直过着特务的生活，就按照我的心里希望我活在这个世界上最好没有消失了痕迹。比如说哎，那么能不能说这个航空公司，比如说啊，我坐你的飞机，这个在法律上他们有没有这个法律设计，是不是就意味着同时我授权我的这个航班记录永远的留在了你这个航空公司的电脑系统里，还是说我作为公民我有我个人的选择权利，我可以选择尽管我坐了一回你们的飞机，但是我可以选择你不准把我的这一趟航班信息记入你的这个储存系统里。哎，这个你说起这个让我想起来前一阵发生的事儿。大陆有一个网站一下子透露了很多这个客户在酒店住店的信息。对啊对啊，那家伙结果让很多高管非常的紧张。哎，你可能也会紧张。对，我一般不去酒店看。去酒店不用他抓感了。锵锵三人行，广告之后见。现在就觉得开始可怕，就是这个痕迹就像公安一样，现在看来我们的每一个行为都会在网上留下一个痕迹，这个痕迹啊，因为我们要慢跟不上，不会用，太可怕了。我给你讲一个特别可乐的一个事儿，你知道，就是我有一个微博，就是我们的节目的啊，就是说吧，文涛，因为我手机不就用这个微博，所以我用这个微博看别人的微博，不也是这个微博吗？好，现在出来了一个玩意儿呢，就是说有些人可以在微博上收费啊，回答问题，对吧？那么这个我的性学老师李银河博士，我对他比较关注。好。那他就是说100块钱还是多少钱回答一个问题，不是在微博发出来，你点进去，你说你付5毛钱，你可以看他对这个问题的回答。那么我这个行为为什么呢？我要跟你解释一下，就是说这个李银河博士人家不怕说这个哈，就是说他自己感觉到他有这个 SM， 就是有这个虐恋的这个倾向，他自己公开写过讲过。所以呢我看到有一个问题说，李银河老师，我就喜欢让我的配偶啊什么把我捆起来，什么打我，什么的从我身上撒尿干嘛的，这我觉得就快活，你能不能给我说说这是怎么回事？所以因为我对李老师有这个认知，我想看看他怎么回答这个问题，于是呢我就回答了。但是后来他们告诉我啊，其实下边你是有选择的，但是那个选择小的我看不见，就是说你是匿名围观呢还是不匿名围观，我不知道啊。最后我怎么一看，幸亏是后半夜，我怎么一看在我这个微博上发出来，就说我在听李银河老师的这个问题。哎，你这个痕迹给我公开了，我当时汗就下来了，我说会不会人家观众会觉得，哎，你怎么对这事儿这么感兴趣啊？哎，你说这个可怕吗？这个很可怕，你搜索过什么？所以文涛，这个不一定是大数据，这是小数据，个人的那个电子脚印嘛，对吧 ？Digital 这个太可怕了。我碰过好多次，其中一次是干嘛呢？大概好久了，10年前哈，我心血来潮啊，突然因为我所有的信用卡都跟我太太每人一张两样嘛，所有 record 都有，那我就觉得没有隐私不行，我就自己偷偷跑去银行要求申请了一张新的信用卡，这样然后去刷了乱七八糟的东西，上网左买右买，结果呢发现什么，原来那张信用卡跟我们原先的信用卡挂钩，他每个月的电子账单呢就出现在原先的我太太都看到的账单里面。我的天哪、啊！那我看过什么网站，在哪个网站买过什么，我老婆全部知道，酒店开房记录老婆也都知道了。这个我那时候替你刷卡还说没付我钱，我还记得，大陆算了，最狼狈是干嘛，我就马上冲到银行，马上气急败坏的跑去柜台
给我取消，给我取消。他说马先生大概要一个礼拜，不行，马上马上取消。对对对，因为还有几笔账没来嘛，我爸看到，我说不行，他说行，一定要行，我可以多付钱补偿，马上取消，我就变成好像篮球场打架的大叔一样，对对对，发疯了哈。这种小数据也很恐怖了。所以你说这个数据，您是研究这个的，你觉得它怎么能避免对我们的侵犯呢？在学术界一直就有这个研究，只不过这个研究一直是小众的研究。打个比方，如果我给你一个客户的数据库，然后呢我又想做研究的话，往往我是要交给另外一个人去研究，或者另外一个部门去研究，因为一个人不可能有这么多的技能。那么在做这个的时候，我要保证这个数据库呢不把个人的隐私给透露出去，那么我就会把姓名给盖住。不够，因为呢我看其他的信息，我可以反猜这个人到底是谁，我通过他的行为，有的时候行为就像 DNA 一样的。对对，那么我们说好，我们把他的行为也给覆盖住。哎，你要是覆盖的太多，那么其他的部门也分析不出来什么东西了。所以这个确实是一个双刃剑，你没有办法全面的把这个隐私保护，全面的把这个数据。看你怎么用。我大数据，我最近还蛮高兴的，有人分析我微博的大数据，发现男女的比例是1.7:1，我最近女生小妹缺货，男粉丝原来有1:7啊，越来越多。我最近是玩那个 SM 的明显上升。